还是这一回事吧？啊？我不想吃这个。啊。我不想吃，我就是想。到太阳出来了啊！这边我7点钟起来，6点10分，6点20天还是黑的。嗯。这边看到太阳出来了。天亮的很晚。嗯。啊，女的在外婆给你抢起来吧。外婆给你拿上来了，在上面。穿好去把爸爸妈妈叫起来。爸爸妈妈叫醒了。吃早饭是啊。先下去吃早饭，外婆把您擦个涂个素颜霜，再下去吃早饭了。你看都咳嗽了还不穿外套，真是。那你多也长大也小。在北京就咳嗽了。爸爸传染是吧？还是学校的传染的？对吧？穿好了没他？不穿外套？他不穿外套，晒不晒？晒了，小伙子。酷不酷？穿了哦，这个是外婆的，那个是外婆的。啊，去找爸爸去，怎么弄？刷牙了。妈妈起床没？没啊。你没带好东西啊？啊，刚才去做门没看啊？弄好了没？你吃早饭去。你先下去吧。先下去，我马上下来。快好了。今天拍照好。我谢你们了。刚才比谁了？我好点了，好多了。好多了。你的话好像又有烧又没烧。那昨天晚上确实很难受。来低烧。我剪视频的剪到那里，我手机定在那里就不想剪。炒熟的好像是。洗澡都不想洗。没洗吧？没洗，洗脸都没洗。我该洗没得？我要洗。那我们坐这里吧。洗米线，我有米线。不用，小孩不吃辣椒。我这里是这个。你这不吃？我们地方爆吧。这个辣的呗。辣的不吃。吃米线不辣。米线不辣。这米线还是蛮好吃的。这个不辣。我先讲个刚才印象很多这个。这个床单有什么要求吗？我们两个吃。我没吃完了，我不赶到家来吃。对，浪费了哈。不要浪费粮食。到底下走一下。好的，我们去散步嘛，是吧？我往这边走过去了。我要打着水漂。啊！不要走到那边上啊！好厉害啊！是的。我看一下啊，找一个平一点的，整张漂。这个。哦，这个。你去哪里去都不知道，太小看了。走到操场去玩。这个买票地方，天龙八部影城。就走手到了。走手到了。来，快点，谁是这样的？要来，就坐车上去吗？坐车来。对，晒桥。走了，坐车上去吗？走。啊，去上车啊，那也挺好。那你在外面跟妈妈了，外婆的女儿呗，我儿子呗，比这外婆跟妈妈的女儿。那叫姐姐。来了，一会儿把爸爸来上。4个人是吧？8个人。嘿，好。多少穿别超杀啦？大眼大睛的啊，看不清楚啊哈。但是大理的就是密密麻麻。问问什么？戒指叫什么？戒指就兄弟。大声点说来。戒指就是射艺。是的，戒指对不对？送。然后我再把去闪了。你铁粉的丝巾。好，射了啊，继续闪。随便吃。
这是下。不要吹了，在屋里。好吧，放鞋包了，那这个。没有吧的，没有啥的，好哈，薄荷，别薄荷，点开始呢，我这个不敢。薄荷辣的很好吃。你要在你煎的这个吃的，这个不辣的，很好吃，脆脆的。这个排骨也可以吃，排骨也好吃。辣吗？排骨也不辣。这个也不辣，你试试看，试看。排骨也不辣呢。蘸人家的秘制调料啊。放到这里吧，这地方吃看，别放这里边啊？对，放这里吧。很好吃，脆脆。 8万拿过来，不要那吃，拿过来。还得给上。快点看到了很多人在拍照呢。快来加快递吗？哎，这不报人家来照相拿着拍照的呢。是的，全部拿来拍照的。你看，啊，是吧？你的下面站着老太婆了，这么抠的。一个鞋一个5。对。耶，你哪里来吗？浪漫的啊。好凉快啊！是的。快点，快点吃！啊，哇，真厉害了！高兴不干？高兴不干，那么大。放点。我在后面扫圈，我扫圈可继续嘛。加入队伍了。你这真厉害，吃的挺好的啊。哦，真哪里？哦，很厉害的。哥，好玩吗？你这？哇，你爸。太浅了。快了，海浪来了，海浪。双手对双手搓。快点让上来了，让。不来，这全部肯定不弄嘛，就那个。你说没了刚才？那去拍照啊！不要。吃好了，还着。